多多，你怎么都是抢头香的那位啊？太强了吧！好，你抢完了，可以去第一别台了。哎，盐霜安安，哎，好可爱，看那个猫猫真的好可爱。盐霜安安，来舔一下，要去忙了是不是？辛苦了，加油！波猫安安，波喵安安，教育安安，莉莉安安，晚上好啊！馒头都过了，刚就是吃完馒头才开的啊。哎，贝贝安安，哎，下一季不是下一季，下礼拜就在下礼拜了，不是下礼拜，明天了，明天了，明天了，复刻这一卷，快点，先让你闻香一下。白金斗篷，不是这件了。贝贝，你准备好了吗？贝贝，啊，这是黑金。我们是哪边没跑嗨，啊？来，嘿，我给我，好的好的，好了，我们把剩下大辣跑完，再来接任务。好，喜欢我脖子的啾啾太可爱了，啾啾好像是过年卖的吧？啊，圣诞节卖的，圣诞节快到哎。对，我脖子上的大白色大九九是风太大，来背我，我在动画，我在动画动不了。这个是圣诞节，因为那时候我想起来为什么是圣诞节，有人说那个绑给你，你就是我的礼物了，啊，绑我啊！我没看到你啊，我在上面啊，点不了哎、欸。是情人节哦。可以可以可以。雪莉安安，奶土司安安。不是圣诞哦，我以为你很久没玩了哎。哎，雨林安安。看这边到底要炖哪边啊？哎，欧弟有没有加好友？有没有想认识萌新？隔壁这个，看你要不要认识一下。哎，欧弟这边要炖哪边啊？我太久没炖这边，忘记了。是这边对不对？我记得是这里啊。按下去嘞。哎，是不是兔子拖鞋的问题呀？我觉得是拖鞋问题，因为。我自从穿了拖鞋之后，好多地方好难炖哦。啊，有鞋子不好炖，对不对？哦，果然，你看不是我的问题嘛？这是真的。我穿了兔子拖鞋之后，我觉得好多地方变得好难炖哦。哎，那上面那个也顺便的。哎呀，这边要炖哪边？这边要炖哪边？我这边也忘记了，是不是蜡烛下面这块？对啊，哎，我昨天是不是在这边也炖半天炖不下去？次次安安，可是我又舍不得把兔兔拖鞋拔掉，因为这个拖鞋配武士裤很难搭，很难，要用 bug 才能弄啊。金人要吗？金人捡完了。RoD 要不要认识一下这位？露诺主播啊，
静恩安安，金人都好了，我们直接上去就好了，直接去捡大辣就好了，大直接捡大辣啦。八八八八八八八。我们等一下要跑一下峡谷。峡谷跑完，我们来开始正式的解任务。爸爸爸，解先祖。今天任务很简单，解完了。他背着我跟其他人解完了。什么？什么？什么？我哪有？是不是？对，我哪有？他今天自己叫了外送司机解完任务。长大了，长大了，长大了会自己叫点餐了，需要我。对对对，长大了。那个英文，那个日文，我叫我念啊！我现在看不到你的画面，没有啊，就是啊，好扯哦，连这个也要蹲是不是？好、哦，原来这边有哦，啊，这边是不是直接回家了？没得蹲了，我没记错的话。刚刚叫到 Siri， 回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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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回家。你们待会有没有人要一起来解木土的？因为，哎，我昨天大家解峡谷的一些任务，结果就是最近不是一直解先祖解到一半会全部重置来吗？我只会解到解那个。那个神庙里面最后那个嘛，要拉光的，失败四次，好气哦！你要不要跟他加好友还是什么的？等一下哦，我放桌子出来。按不到他。那个欧弟，你不要靠近星盘，他是 PC 不好按。好了。点亮我啊！啊，你要直接给哦。Martin 安安晚上好，爱查德安安晚上好，哦，他直接给哦，我包，哦，不需要我，米奈安安晚上好，他叫什么？欧弟，欧欧洲的欧，兄弟的弟，等一下来改名字，你叫什么？路诺二号，怎么会？小雪安安晚上好啊，小雪。我们终于可以看到这了，可是要待五分钟才能送礼吗？那走吧，艾米奈。哇塞，你关台了！哎，自己跟自己的分页合并了，笑死！感谢小猫的揪团，夸张了，小猫。你也太多颗爱心了吧？嗯，这都是观众的爱，他们都无私给我了。就是那个啊，利恩啊，利恩给最凶。他是我从光遇开始玩的时候，每天给我一颗爱心到现在。然后我有一阵子星盘完全都没在点。所以他大概省了三四个月的爱心，
水母安安，我都没给教主爱心，没事。你都在幽离的台赠送东西，我都有在看，眼泪没在掉啦，没事啦。啊，哪会掉眼泪啊？太多多啊！这里太多花可以烧了吧？就是红石的另外一个形态叫黑石。啊、这个也是红，这个是黑石啊。这个烧只有蜡，只有火，没有红蜡。还是你想投胎？我们等一下可以去玩一下。投胎是什么？投胎就是我讲的啊，你要把身上所有的金人给。就是给 NPC， 像你就等于是过去一定会死，就是全部都要重叠，但是你会得到庞大的红蜡啊，对，而且投胎有个好处是你如果跟先祖有用红色蜡烛解锁节点的话，嗯，你可以获得永久翼。简单来讲就是，你的基本的翅膀会比以前更多。啊、oh, ，对你一开始基本翅膀是零，但是你投胎那些会越来越多，就会变二啊，一开始就二跟三什么之类的。像我现在就是投胎完的基本永久翼是102，有100多个亲人，哎，够了哦，怎么烧不掉？小猫快去吃咸酥鸡，小猫。为什么看你卡在空中？哦，因为我们的画面不同步。啊，对，这就是我们现在应该有三个平台啦，一个手机，一个 Switch， 一个电脑。所以没人看到，还是你要下来烧？啊，我下来烧好了。哎、欸，反正也要加一了吧？最近不行，最近不知道为什么开始长痘痘了。前阵子痘痘才都没在长啊，最近作息都正常，就却长痘痘。这在就说什么？我平时作息有生理时钟，就是我正常的作息。现在是我不正常的生理时钟作息，也太容易长痘痘了。欸，真的，我超容易长痘痘的。欸，也不要叫我说什么是保养品什么之类，都试过了。阿姨说什么要找到适合自己的保养品，都试过了。好不好？长痘痘，我二十二到二十七岁，这五年完全都一颗痘痘都没长，太爆了！好了好了，打了，睡了。然后是这八年九年一直狂长，哦，好痛苦。来，啊，划走。洁面乳也都试过，对啊，什么水杨酸啊，什么东西的。哎，怎么都试过了，不是都真的没用啊？还青春？那不是青春痘，那叫做……那我青春痘有点严重我青春痘长出囊肿啊！囊肿是什么？就是一个已经怎么讲？已经结块的痘痘，就是在你的皮肤深层里面，那个要开刀把它拿出来。不像一些影片是可能像挤牙膏那种，不是，我那个就是一整块结块，卡在皮肤里面。另外安安，啊，懂了吗？那个很严重啊，这么严重哦？对啊，我的痘痘都很大，都是那种大脓痘，不是那种小颗小颗的，是那种很大很大，很像火山那种会爆的那种，你不挤掉。人家不是说痘痘不要挤什么之类的吗？我就是想说不挤，又不挤就变成囊肿。你猜到海洋鬼是正常的吗？正常啊，因为这一季的披风是你用滑行的时候，那个你用滑行在家飞的时候会有轨迹。这一季的毕业披风，看一次也没有啊，你知道吗？我看 A 医院，我看了四年，看到他连我囊肿都不知道，于是我换了 B 医院，他才跟我讲说，你这是囊肿，这个要开刀切掉之类的。
不是切掉，就是开刀要把里面的那个囊肿取出来。然后那个 A 医院怎么说？他说，开药就好了，什么之类的，要开药一直吃一直吃。我想说，我那个囊肿就在那边，就留了4-5年，都一直消不掉的痘痘。就问他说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他说你这个是囊肿，这个要开刀了。哎，然后开完那个刀啊，隔一年，眉毛跟眉毛中间那边又长了一个囊肿。我想说我现在是怎样，每年一颗囊肿吗？又去开刀，因为那时候我就跟医生说这个好像是囊肿，有办法帮他消掉吗？他说吃药，再不然就是打针。我想说打针好了，就那个年轻医生就帮我在那个痘痘的位置打了一剂针进去之后，就马上痘痘消掉了，啊，那些脓都化出来。然后隔两个礼拜吧，同一个位置又长了，但是这次遇到的是老医生，老医生他是，我是说可以帮我再打针吗？他说他不建议一直打针吗？我说可是这个感觉又会变成囊肿，他说不会啦，打那个吃药就好了。吃他妈的！我吃了药之后啊，那个医生就跟我说：“哦，你这个变成囊肿了，那个可能要开刀了。”我那时候差点在医生面前翻白眼。是表皮囊肿吗？皮下囊肿。然后我吃了，我就想说：“啊，不就跟你说我那个很像会长成囊肿的，你叫我说吃药就好。”我真的是啊，崩溃耶，不难过耶。对于是，我就眉毛那边开了一个刀啊。如果有机会见到我的话，可以看到很明显的刀疤。哪来的庸医？哎，还标榜皮肤科啊，已经开了20几年的皮肤科啊，不起。哎，这是我坐下的，我应该不用剪光吧？啊，算了，剪那个也没有用。来，露诺，这边就是我跟你说的20分钟就可以跑完的地图，多接近，你帮我举牌啦。好，举。哎，没出现呢，对，没出现进度哎，可恶，没事，不缺这一点点东西，我们不需要。让欧弟传你是不是？老之所以一直不想露脸，多半也就是因为痘痘原因。可是最近脸上好了，它长在头皮，痘痘长在头皮，害我洗头好痛。哎，怎么感觉哦？没怪怪的，没怪怪的，没事。飞机失事了，飞机失事，没事事啊，没事，只是我们没有得到那个左边的进度条的东西啊。没事啊，我只是要去，哎，这样子要去终点，我直接用欧洛拉的翅膀就好了。这真的是很烂。哎，有了哎，摸一下，哇，是假的。那欧弟你怎么办到的？好扯！哦，你跑去吃一根，然后又这样飞哦。这火也不会差很多吧？我想说这就还好，有点懒得跑这一趟。哇！他消失了，我们的队员消失了，厉害吧，卢诺？飞一飞，人不见了。刚刚人还在的，怎么飞一飞就嘎了？怎么就不见了呢？哎呀，头痛。
然后看到画面上什么都没有。对，没错，什么都没有。哎呦！下次我直接跑完回家，跑后面比较快。哎，风道传峡谷的那个是不是有还是会还是有问题？米奈想不想认识新朋友？米奈，可是这周复科，想一下哦。好啊，你要认识他吗？好像也是 V 哦 ，V 鹏鹏，我们可以互火啦。露诺，怎么了？要不要认识新朋友？好吧。来这一位，大哥，对吧？跟你一样高的，我比你矮一点。他想要抽矮啊，抽到高了啊，笑死他。坏。记得没修，哎，我想说带他飞了那边三次，断了三次，就不敢过去。米奈啊，对，米奈，糯米粒的米，嗯，无可奈何的奈。好，好了，他有全名啊，我忘记全名，看不到字。你要再提升，要再升上去。对，然后最好笑的是隔一年，我眉毛中间那边的又快长了，然后一次他很紧张，我那时候就是在想说，嗯，把它挤掉好了，就挤掉之后就消了，但是那个开刀的疤就变得很明显，哎，你们解到能聊天能拍手就好了，就可以至少送爱心。如果应该不用彼此送啦，可以也可以彼此送，就是至少回个火就好了。你们现在解到哪里了？机长。啊，那应该就好了，只是看不到的打字哦。打字要到，好像还要再两根吧。感谢花音十二个月，感谢感谢，太多了太多了。好了吗？你们好了吗？还没。等他先啊。bug。哦。不用给我啦，白痴！哦，你要给这个，这样给我爱心是不是？你接受露诺的啦，你可以两个一起什么？哦，你说两个人一起按，没有可以一直狂按啊！我那时候就是一堆人围着我狂收东西，米奈。米奈，快点按一下，按人家的，我看到，就算不要给我，不要给我，不要给我，哦，这个、哦、好吧，不是你跟隔壁这位更需要你，好不好？隔壁这位更需要跟你有互动，哦，还是你不想加人家，哦。没有看到可以点的按钮。嗯，
再一次，再一次，再一次。等一下我要带他去，没有不想加，没有啦，乱说的啦。这个主播最爱乱说话了。有啊，按不到。你没有跪下，你要点两下，你要点两下。我点。你要点，你要多点几下。啊，你要跪下的姿势才有。哦。你。我的心脏，熊爸爸乱讲话，熊爸爸造谣，你要打字啊？还有一，还要这个，看一下啊、哦，呀，哎、欸。只会接收，对啊，我刚刚想说你在聊天室用就好了，你就直接掏出来了。我想啊、哦，好吧，这样成四根蜡、欸，没错啦，四根很多哎、欸，好像我怎么还是看不到，看不到，这边过来，好啦，这是正常的吗？要重开吧，或是要过图、哦，恭喜学会复出，好吧，可以。好了，我们要去圆梦村了。好完圆梦村，我们要跑木图哦，欧弟。哎、欸，还是欧弟，我们等一下去解献祭啊，不献祭啊，开玩笑，我们去解试炼啊。我想要里面试炼蜡烛蛮多的，大家去那边拿印。你可以哦，好啊。我们等一下去试炼启动。我会转头删游戏吗？不会啊，正常跑可能会啦，但是我们不正常跑，你应该是会很喜欢那边的。好，还是你想体验三游戏的感觉？可是人家都给你寄票了，你还要三游戏哦？那你就不要让我想三游戏、啊。不会啊，只是跟你讲一下前人多痛苦。第一次跑已经摔手机了。对啊，我那时候他们在跑的时候，我就说我死都不去那边。我想说那边跟试炼一样。那个投胎一样，嗨，雪莉要一起解吗？来圆梦村解，哎、欸，哪只先？这只好了，我看一下小超，我为了他今天一直在看那个小超的位置。小超，哎、欸，我都没有删哎、欸，看一下哦、喔，我们先解兔兔的。好，兔兔的先，这个就是兔兔面具。兔兔面具，它是邮差，我什么都没看到。啊、你没看到？哎，有没有东西？哎，这是左边 有光吗？有看到。蓝色的吗？蓝色的吗？蓝色的。好。蓝色，紫色。好，有紫色的、啊。好。我现在在带他把所有的副科先祖跟常驻先祖结一组。这个是我偷窥的邮差，兔兔面具，看到？还偷窥，他到处偷窥。好啊。真的啦。这一趟玩完应该也要到。喝点，一起是不是？一起，好，一起。米奈过来，走过来，米奈走过来，有。
差不多十二点。对啊，就是圆梦村，再来就是跑试炼。我想大家在跑木土，因为木土那一天只有跑到终点，还没有带他。哦，大家解完金人了，但是就还没有带他跑跑常驻先祖。偷窥，动作也太可爱了吧！那不然先祖不用解没关系，先祖我带他解就好了。如果正常一个人跑风和火才会想删游戏，哎，可是东粉跑风试炼，他三分钟内一个人跑完哎、欸，反正我没死，真的哈、哦。来，驾驶上来，驾驶，小米上来，怎么为什么？啊，没有啊，驾驶。我觉得我给你取的名字很好听啊。有吗？有光吗？這個、有。好。这是什么动作啊？转圈圈，转一圈。那时候番茄来玩的时候，这是他第一个符合的线，所以他那时候就直接秒换了他的披风。啊！他披风是就红黑色，红黑配色的。下一个是哪一个？哎，转圈圈的好了，起点熊抱，好喂、欸，熊抱。哎、欸，等一下梦想记得要不要顺便？反正在里面而已。哎、啊，是这件披风啊，毛毛的啊，就是上下毛毛的啊。可是那件我觉得还好，那件其实很难搭衣，东西太多了。道袍还没，道袍不是在前面那边吗？前面斜坡那边。我因为我道袍，我今天才给他好好看道袍长怎样。我把上一次活动的时装，那个什么走台的那个给他看，就这个啊，转圈圈啊、哦，那滑冰的那个转圈圈，嗯。道跑不道跑，东粉跟月雪都很猛啊！哎，他们是真的是太慢接触了光遇，真的很可惜。你有哦，那你等下穿给他看，还是你现在回去穿给他看？等下雪莉，你在解那个了吗？道跑不是在这里吗？哎、欸，这个，你看这个大挂衣，你看看，来不及看，没事，反正你后面会看到他。啊，然后亲双胞胎哦，天！啊，真的哎。八八八八八，有吧？哎呦，我看到了。对，它很大，但是它看起来它就很好看。看大挂衣，好看呢。兔子面具，什么兔子面具？兔子面具解完了，对不对？不知道为什么大家直接秒投它了吧？主要是因为它还没复刻过啦，因为。
这个季节已经复刻了一年多了，但他还没有回来，所以大家就全部都投他，因为他是所有复刻先主里现在还没有复刻过的。啊，懂了。好看呢、欸，对不对？值得吧？20号就上市了，值，太值了。对，又黄又……啊哈，你一套哦！天哪，你不要骗啊！只有帽子跟衣服，披风。来，来看一下这个欧弟。哇！欸、面具也是对不对？好好看呐、啊！我看一下手在哪，手是伸在袖子里吗？对啊，他袖子是只是外观，他不会是在里面啊。欧弟，你手举高。哎、欸，我看到，用。不一样的角度。欧弟，把手举高，做个动作，把手举高。有没有看到了吧？他是挂肩膀的。有看到。好了，再来是。好看。再来是要拉光了，来吧。好。欧弟走。好，雪莉出发。这个也比较机车啦，这个他。出发，这个就是熊抱先祖。当时他复刻的时候，就像我那时候说，跟飞文先祖一样，大家都在预计里面熊抱。来看一下，他全身就毛茸茸的啊，全身都是毛毛。就像类似这种要爬楼梯的这种荧光任务，真的是很白目。先祖没有送好，就是会跳楼。没关系，我明天应该不会开啊，因为他明天有联动。我就等他关台后。关台后，喉咙不行，喉咙，喉咙会数掉。米奈，你不要跟，你跟的话，因为他这个牵手会断手。你可以的话没关系，我们拉就好。啊，那件很亮哎、欸，黄色的道袍。我跟你讲，它不知道为什么有一次改版之后，光子变得特别亮，超亮啊！很多很多会亮的东西变得很亮，很伤眼。光污染。而这个熊抱先祖他换的东西超，我觉得很值啊！他的衣服又好看啊，他的头饰也好看，就是恶魔角，但一个角断掉啊。对，然后戴上他之后，好像是黑面，哎呀，要换那个黑人那个不是黑色面具，你的睫毛会变白色，好酷，棒哦！欸、我看到他的脚了。嗯，哦，不要过去，我们直接爬上去就好，我们飞上去就好了，不用绕啦，我都这样解的啦。因为我们现在要去上面，你抬头看一下，在悬崖那边、嗯，对，嗯，好，准备了，飞。
因为这个任务它很容易失败，就是因为有时候它的光不会碰到 NPC 就会失败，就是这个光又会等于是跳楼要再重新跑一次啊。隔壁总在偷解东西呀、啊，好扯哦。好了，来吧，下一站圆梦村，不是圆梦村啦，梦想表演季。失败很多次才知道要乖乖走。哦，你是飞上去失败乖乖走哦。他整个毛茸茸的，连胡子都毛茸茸。对啊，他是有他的，是发型还面具吧？就是他是整套的，头啊、脚啊，然后衣服这样整套。熊抱真的还蛮值得啦。这边就四个对不对？我们解完了，好，梦想记。好。那我们峡谷任务就都解完。再回家吗？没有啊，梦想记在隔壁。好。走。啊，先组任务，看是私下解还是要怎样子就好。梦想记在这。表演技，表演技，表演技，自己啊，没办法，没有白鸟头，我很气。还是想要白鸟头啊？这里啊，上次带你来过了。是不是看一次动画了？是，好是。这边总共有四个先祖。也是当时番茄入坑的时候，我跟他说：“跟你说，这个季节很香。你刚刚不是有看到番茄一个黑色的，很像猫头的吗？”嗯，对，黑色猫头的也是这个季节。哇！对，我们这个先吧。有看到小丑？要滑走没有？有看到光了吗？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这个就是爱心，会给爱心的小丑。好。摸它，吃啊！会滑走，会滑走。嗯，我记得这个仙子都会在这边绕来绕去啊，要干嘛？对不对？他就在这边绕来绕去啊！我那时候解的时候也很问号啊。下哦。八个花。给我大花对啦。他是教什么动作呢？爱心。但是要二级才看到爱心效果，不然你可能只是在扭肩膀。哦，真的哎。对。下一个在，这里。这个是会晃脑的。没有，再下一个点了。在哪里？这里。喂，喂。没有，哦，有了。不愿安，你找不到可以扒一下，你会看到他提前在的位置。哦，太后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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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镜子后面，镜子后面。
建筑物后面，你扒一下就可以看到那个啊，灰色的星星有没有？它在后面，这里啦。没有，哎呦哎，我以为你又在骗我。我到底骗过你几次啊？这个人才过分嘞！我昨天在看东西的时候，他说这边不会有兔子死掉，他说他看了三次不会有，我就想说怎么看都应该会死兔子吧，结果十秒过后他死了，兔子死掉了，兔子被吃了。哎呦，我怎么记得他是吃狼，不是吃兔子？哎，好，感谢不感谢他，小静晚安，好啊。有要猛兽派对，你可以撕我啦，你可以撕我 DC， 要玩可以一起玩，我可以打晕你。前一个打晕的人就在这边啊。这个人有够渣的，先把我打晕之后再把我丢掉。对，我让他晕我，再把他丢弃掉。这是什么渣男行为？有够渣的，太渣了吧！小静晚安，晚安，晚安。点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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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可爱。他的二三四集很白痴哦。我会看。睡觉。好。哎、欸，好可爱！你怎么不等？你怎么一起牵手再用啊？哦，利恩哦。哦，且有利恩。难怪我想说，怎么突然这个，就是他的四级动作。哎，啊，同学在用啊。这个关圣，这个圣诞节会卖。你卖这个是利恩。好了，我们写下一个吧，写下一个，先写下一个，先写下一个。眼睛要瞎了。这个，下一个是这个。哪里？哎、欸，等一下，德米奈，哎、欸，米奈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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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走了，捡了，他还没到，啊，完了，有摸到吗？应该有了，好，这个就是猫咪，就是番茄带的那个，啊，小黑猫。这个是握手先祖，握手好，这披风好可爱哦，很像圣诞节的披风哎。它是圣诞节的啊，圣诞节会卖啊。原来这里还有花，有啊，它两侧都有花。好，吃。剩一个，握手。哎、欸，哎、欸，哎、欸，请问一下，还有一个嘞？奥蒂娜，我白痴哦！眼睛怎么那么大？哦，太解了哦！哎呀，你到了吗？前面啊，前面，米诺，给他们集结。光害呀、啊！丽塔安安，晚上好。晚安。的。嗯？
噜。好了，要跑完就可以回家了。好。换我要长高，不然等下好痛苦，好痛苦。各位请拔掉矮人面具啊！这是什么动作？跳舞吧，还是什么？啊，跟人家一起跳舞的动作，白痴。好了，回家吧。好了，就回家哦。嗯。那么小。动作栏有红点，好狠！说什么有红点？你看看我的衣柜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我原本以前都是会点亮的，自从就是蛋坑了之后，我就囤着不去点。Oh my god！ 是不是烦躁了？所以很多人看到干脆不看我的台了。眼不见为净，眼不见为净，眼不见为净。哇，你姐太高了吧，欧弟！那、啊、如果万一人家不玩怎么办？逼他玩，签了吗？停了，签了吗？好好好，不要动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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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没有动，没有动。哦，番茄魔法，身高赌太高了吧，帅吧？哈哈，等一下，想想都要哭了。啊，不对，我变矮要干嘛？好笨哦，这个人有点笨哎。嗯，没有，这个叫矮人魔法。靠腰，等一下我。谢谢。出问题，等一下，我们要变矮。这是。浴巾阿婆又在睡，哎、欸，这是为什么啊？船连消失都没消失就在睡了、欸，我想要今天看了一下，哎、欸。啊，怎么收起来了？你也要用？那等一下哦，这边现在加好友时间，你们加一加，用一用。嗨，冬粉，啊，你们自己加，欸、自己加。等啊，点不到，点不点？谢谢。啊，好可爱！这是半爱，好可爱。如果是，哎、欸，哪一年啊？前年吧，前年联动。好可爱，谢谢。我要赌吧，我要赌高啊。要赌身高吗？想赌高都会变矮。我要赌矮啊！我看起来应该是目前最高的人。但是我觉得我应该是三号身高啦，好难过。我原本有到一耶，哎，爱赌，不是，是很后面才知道他角色账号有固定的那个，就我讲的啊，你就是比一般人还要矮，就是矮，赌不到最高了。好可爱哟、哦，那个头。好了。等欧，哎，我们可以先出发哎、欸。嗯。哎，梦见露诺，断手。嘿。来我背上。怎么断？往前走你就可以断哎、欸。哦，你是带路的、哦，那你要带吗？对。我不知道路。你戳利恩。啊，断了、哦。你戳利恩就有个断手的图啊。啊，可以。啊，利恩，等一下，利恩你背我，利恩你背我。他想看我们可以背多高，我想看那个别来别高。你们要去哪玩？要去试炼。
点到我吗？啊 ，OK， 好诶、欸，叠刚刚，雪莉有跟利恩贝贝吗？还是马同学跟利恩贝贝？虐童了，虐童了。你没被背，好、哦，那没事了。反正就是你好友都有解的话，就可以背很高了。但都速通，对，应该先速通了。晚点再带他去体验痛苦，晚点带他删游戏。跟欧弟哦。哦，还可以再高吗？好像不行。撑伞。好可爱哦，这个伞。好啦，走吧。白痴，米奈，你要米奈，你要带路哦。好高啊！还是体验陀螺？陀螺是什么？你看，这就是那个跪下，自己跪下。有雨伞，嗯，怎么？雨伞？他说你背上有雨伞吗？没有，我没有雨伞啊。没有雨伞，魔法吧？对啊，应该是。哦。嗯。哎，走啊走啊，先走先走先走，先走吧先走吧 ，Go Go。没给到吗？我跟你讲，杯杯好像不太会给，杯杯用魔法很难给到，也不知道为什么。我用徽章啦，哦，魔法满了，原来是魔法满了。可是我用魔，我用杯杯用传送都没有用、欸，或是用魔法都没有用。啊，对呢，还有夜行记。啊，夜行记哦，啊，夜行记晚点再取好了。就是有浣熊、披风跟那个啊，滚那个走路可以滚的那个啊，那个很可爱。好啦，我们看截完木图，如果有时间来这边。好，我们现在要去哪里？嗯，三游戏啊。三游戏是不是？我们要去三游戏的路上。来，我们现在在三游戏的路上哦，各位。哦，我看到魔法有。有三个啊，雨伞符号。对你戳下，你打开包包，嗯，然后右边的魔法，你看看可以撑，可以。你在准备三游戏了吗？喂，还好啦，我第一个想三游戏的是就是献祭了。再撑一支雨伞，好。等一下哦。然后解，我那时候就跟他们说，你们跑献祭如果没有解传送的话很难带，因为我们都是用那个嘛，像飞飞飞啊，或是用那个用一些特殊的方式过去。如果没有，然后去摘个花。好。不是欧弟，不是正常人，是他很久没玩了。欧弟很久没玩了，等他们吧。等这位啊，等这位露诺啊。对的，先。哎、欸，有不用遁地的方法飞哦。哎、欸，晚点教我。
晚点教我飞。第一次不要自己去这个乱走、啊、我那时候就是跟我的一个司机，他就是跟另外两个朋友去跑试炼，我想说好欸，我被抛弃了，他们自己在试炼玩得很开心、哎、结果说要带我去的时候 我就说好，以后这个地图你们去就好，我不去了。好，我回来了。嗨，右边云蹭进去就好了。哦，这是叫水仙姿。嗯，他的脸很像马，但是他是高马尾，你看到吗？就是有有，对，很像古装剧的那种马尾，也是之前雪莉最爱戴的发型。雪莉，我还记得哦，你之前最爱戴的就是发型哦，雪莉。我说你记错了。这边有四个啦，水、土、风、火，然后就是火仙姿是我这个武士库。哇，嗯，最好笑的是之前有这个四个仙姿，以为会一起来，就只有那个火仙姿没来，被大家骂的要死。大家最想要就是武士库，结果没有斯普克。你之前没有固定装啊，我记得你就是都带着那个啊，高马尾啊。嗯，再来是在哪里？我等他们，等他们，等他们儿。哎。好，欸，我想问一下，那个瑶跳舞先祖跟站姿很妖艳的，我贴在兔窝 DC 好了。好，我的卡比说要吃东西了，我贴下兔窝 DC 哦，你们帮我看一下那个先祖是在哪里，就是中间四个是那个吗？就是那个试炼先祖啊，最上面跟下面还有那个敬礼的是哪个先祖？全月安安，好久不见！哎，怎么牵我？等一下，露诺还没上车啊！你怎么牵着我？我在看东西啊！哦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你跟好他们，司机，我没上车，放手。对，这个妖艳的妖艳，都在外面啊。外面哦，哦，所以不是在这张吗？哦，好，那我们试炼跑完，去帮忙解这三个吧。我以为都在这里耶，不是，我刚刚就跟他讲说我在看个东西啊，我贴在兔窝啊，切回来，哎，怎么手上多了一个人？怎么多了？我很呆的站在我这边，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啊？怎么意志？这里是谁啊？怎么这么笨呢？对啊，你。这只是外面的先祖啦，等一下我们要正式带你解第一个季节先祖。我怕你无聊，给你一点刺激感。你打嗝好了是不是？这刺激感是你不是我。有没有听到？等一下会带你解你第一个的那个啊，嗯，之前带你玩的都拍之前带你玩的都不是正常任务。都只是解先祖那个，都只是解锁先祖的那个动作那些而已。嗯，那等一下这张地图就是某一季节的赛季。
啊，你们看到中间有站着一个 NPC， 对，中间有个 NPC， 后面一个兔子，下面吗？你看我的台，应该跟你的画面会不一样，嗯，对不对？我的上面有那个有图案，你的应该是没有。我先下去，等一下我在上面来了。那你看这边，对不对？那你就是要每一关解锁，它才会解锁一个图案。哦，好，那走吧，这里。都来了，还没，司机，等一下，司机啊，等一下，哎呦呦，摸到，哦，啊，反正会在中间啦，反正都会去中间。主播晚安，你要睡了是不是？晚安。这是倒立耶。对啊。哎，阿努啊，阿努。这个季节顺便想了破碎机，大概知道难。嗯？怎么抑制？怎么抑制？哦，他在搬石头。又是风的。怎么没摸到？喂，啊！我会飞！差点叫花。你那可以吗？你那踩那个中间的会喷的那个雾飞上来。你们有没有跑试炼？要跑。要帮他跑，没有不跑的意思。倒立。好。然后这个火仙芝是里面最可怜的，它是这四个翼里面唯一没有翅膀的。那我就先不进去咯，你等我们呢、啊，等一下一起速通。啊，好嘞，现在往哪里走？来我这里。你在哪里？来我这里。叫一下。想说我去速个土和火，等我们。等一下，马同学，我是没跟你一起传送啊。哦，那你去输吧，去输吧。哎 ，JT 耶，没有，米奈，米奈，你可以吗，米奈？我们截到哪了啊？我们这么低哦，哎，我还是我出。哎、欸，你们先烧啊！哎、欸，米奈到了吗？还没。我说我们解完了，没什么要跟你跑。谁烧了？哎、欸。哦，你有吗？你解到了吗？有，那就给他们跑，你跟着过去。哎、欸，你在那边等就好啦，他等一下会回来这里。是吗？对啊，真的啦。以防万一，马同学来，要背背哦。对，哪天想不开，可能就是你背我，我背他，他背他，他再背他。
好了，烧吧。可以烧了吗？嗯。好诶，烧。没关系，你先去树吧。那等一下我们从水，要从头开始跑啊。然后献祭大概就是我们会有一些就是光子啊，是石头样子的光子，它都是在地上这样在哭，然后我要把翅膀给他们，类似这样的东西。然后九天的任务是，对啊，所以就尽量没有他新手也是要献祭才会有更多红蜡。来，然后问这个 NPC 开始接任务。哦。然后他可以，你之后就可以用，不是啊，就一次啊，就是用三个白蜡买一颗爱心。就只能买一次啊。好。嗯。点了。好，他是不是有开一个位置要我们去那边？对。那走吧。哪里啊？这里。然后每个试炼里面都藏一个金人。要谁要来？我弟要来吗？哇，没有跟 JT 姐 ，JT 跟得上吗？来吧，坐下坐下，找位置坐，找位置坐，你点得到吗？有，好挤。感谢熊猫团团的揪团，团团，你是不是有抽到他们？会让你删好友的角色啊！我今天看竹子揪过去，结果说好了，谢谢大家什么之类的。来，这张叫水之试炼，我们光子不能碰到水，我们光子是怕水的。嗯，对啊，我们要想办法渡过这些河，这些水。啊，我们要点亮这个石碑，对不对？石碑点亮之后，就会有那个土地升上来。啊。对，泡水了。你没抽到哦，难怪说。等我啊，我们去，我来打个。啊，这真的会想猜游戏耶。不能飞、欸！感谢熊猫团团的揪团，这就是我们在享受无意的生活。无意就是这样子。懂了吗？无意就是一个无所畏惧、可以一直死的游戏。好，来露诺，我们使用同行。哪里？这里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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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作弊，我点不到你。作弊了，作弊了，露诺作弊了。点不到你了。好啦。有吗？点不到。好吧。点不到，太远了。啊？远才点得到吧？怎么会点不到？我。嗯？哪里？这里啊。我没办法拖你啊。那我好。有吗？有。只用同行。有没有很马沙多啦。好，我去自杀了。好。我跑下一组。我站在这里啊。不用啊，你可以走了。吃完火就可以走了。这里好像没地方去。
哎呦，怎么了？你们那边怎么了？泡水，泡水。不是不是不是，我说利恩他们。啊，露诺，你直接传我，再传我一次。好。这边是记录点。来了，好了，你这边死就会从这边开始。好，我要往哪边去啊？往马同学他们那边走。马同学，嗯，没看到马同学。这里啊，走这走这。哦，个水有点高。附近太多好友可能点不到，我有避开马同学啊。以前可以切后台啊，就是水涨上来的时候切后台，就淹不到你。哎呀！哇，来不及！怎么你到了啊？好扯哦！对，讲三游戏的对不对？对，黄玉原来是这么痛苦的东西，我就说我不当人，我做到了，我也不想当人。慢，撞水了。卡后台也可以了吗？哎，卡后台好了、哦。哎，露诺来。玛莎多拉来了。我等他们啊。到了，到了。我可以，你们我不知道，你用什么？你用手机吗？啊？你可以先坐下，然后你就可以去踩在水上面，你不会淹死。哦，好。所以这才会说。就是彼此都至少要有一个可以解锁传送的人，懂吗？懂了，大概。点不到我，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阶梯，你行不行？破音。米奈，米奈，你点 OD。好好好好，我跟利恩竟然没解传送哦！好了，这样就可以了吗？这梯消失了，还是我看错了？这里啊！哦哦哦哦，他怎么来的？看一下哦，哦，都到了，那走走走。那往哪里去？往那个往马同学那边走，可以直接踩水啊！你可以踩水了。好，你现在有无敌之身啊！好，嗯，有点慢。嗯，哦，你又花了哦！哦，惊人！对，啊，每个试炼的终点都有一个惊人，所以以前为了解全惊人会特地跑，但是我现在懒得跑这边了。好，那、啊、后面还有大辣。好耶！要用坐的坐回去。嗯。等下再坐，等下再坐哦，人还没到。动一下，动一下，动一下起来。不然你等下跟我们在不同地图。哦，好。JT 下去吃火，这里 JT。
那里是火，那前面有火。好了，走。好，坐下吗？嗯。感谢棉被猫揪团。欧弟认识哦。哦，感谢棉被猫揪团，等我一下哦。我打瓦伦，我说啊，认识哎，好厉害哦。后来就去中间找那个阿努比斯玩任务，嗯，玩完任务再回到上面的风之试炼，后来把土之试炼。打个指令。你们知道你们一直揪过来，害我以为现在很晚，看一下时间迟点，我以为已经开到一两点，吓死我了。瓦伦加油，瓦伦！买瓦伦，买瓦伦，还任务有没有？你该不会没接任务吧？来瓦伦。没接能进去吗？不能。那就对了。我可以买爱心呢。你可以先买啦，因为因为蜡烛可以用台币买，但是爱心不能用台币。爱心交出来！好嘞。你看你现在几个啦？嗯，爱心吗？辣。辣63。哦，还行。买完应该还可以，好吧？等一下，等他们。好。我现在应该帮别人。那你去忙哦，你先去忙啦，走吧，我们去跑。好。他应该都解了，他跟我讲说他以前就有玩了、啊，我是不知道他玩到哪里啦。应该也没有谁比我混了吧？当了8个月的充电宝，充电宝，对啊，的人，好。好吧，嗯，找不到地方，哦，找到了，哟，别打字，赶快坐，别打字，赶快坐，他进不来吗？等一下，我好像有同学没有进来。喂，少一个。青蛙晚安，找一个，请问米奈有在聊天室吗？听到请回答，你是不是在外面？瓦伦不见了，阿米奈咧？
不见了。哇！你刚没按，你按、啊、你再坐，你坐下来啊！你是要回来坐？你赶快坐下嘞！完蛋了，看这群人往前冲的。哇！前面的回来哦，出去哦。前面的先回来哦，出去哦。我刚想说，啊，怎么还有人在打字？赶快坐下啊！是谁？是不是你？不就是你？站着那只猫，李尔恒，你他妈的，你故意的对不对？那个米奈，你回家，你先坐回家，因为我们出去不一定是传到你。点名2 4 6，好，米奈，米奈，好了，到齐了。哇，那瓦伦怎么办？还是瓦伦你先去弄直播的东西，不然解完会很晚哦。好吧，坐吧。你找到位置吗？有我觉得他没有解。等一下，你是不是没看我直播啊？他是不是不知道我在开台啊？啊！等一下哦，怎么搞？嗯。有没有奇啊？有一个刚刚跑水试炼的，帮我们回任务解任务啊！啊，我们先解啦，反正米奈这边可以用。哎、欸，不行哎、欸！啊啊，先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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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算了，算了，算了，不理了。打我什么？你没有传送啊！你没有传送，等一下我们跑风之世界你会很痛苦，就只能把你丢在下面了、喔。我们只能在终点跟你招手了、喔。你先带瓦伦吧。啊，可是风之世界你要怎么办？你点了，好吧？我不知道。没有啊，没事啊，不知道正常。因为你点的时候会有动画，阿鲁人在跑的过程中触发动画的话。不是我，不是我，不是我，不是我。没有，我说米奈啊。我想说，嗯，他怎么跳？就跳啊，在哪里？嗯、正常是跳这个，对对对对对。OK OK。那再次打开那门的时候，其实要往前面跳啊，我们是从这边跑，用 bug 蹭墙上去。嗯，不会。
这个晚点再教你啦，我现在有点赶时间，已经时间有点超出我的，你知道吗？我原本以为对，应该时间很快会弄完的，不然一个又接一个要带来带去的。传得到我吗？传不到。人太多，等一下、喔。你看啊，米奈这边就没办法啦，哎。嗯，点不到你。等一下哦、喔。哎，等一下哦、喔。嗯。我会戳到米奈，等一下。你离他远一点，你离他远一点。用牵手的、啊，我知道，但是我牵不到。在哪里？你的画面不可以有米奈。我知道没有，但是一样戳不到你。嗯，戳不了哎、欸。嗯，戳不到。哎呦，好啦，有另外方法啦。等下米奈出去，你跟瓦伦他们一起解啦。嗯。你看会戳到我，点我。点不到你啊，皮西点不了啦。哦，那没办法嘞。等一下哦，那我去远一点。然后牵米奈啊，牵不到。大叫。啊、哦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抽到，抽到了，有了，有了，来了，坐下吗？坐下，坐下。米奈，你先回家啦，你先回家。等一下，你看聊天室，欧弟说他们好就好了，因为他们现在跑水之试炼，可以吗，米奈？有八人就大叫，好，学会了，可以。瓦伦先忙，我可以带。那刚刚我就叫他先去忙，他不在用直播的东西吗？这萌新的声音如此耳熟，你猜是谁？啊，古雷，你猜看看是谁？他肯定没看直播。他常常在我开台的时候敲我，我就跟他讲说我在直播。哦，你在直播哦，抱歉了哥。猜不出来会被李光打，是谁？是谁？是谁？除了李光还有谁？不是李光，李光不会跟我通话玩这一款的啦。不是李光啦，好坐吧。好，坐下。不是李光，不是李光，不是不是。李光上线了啦。笑死！还带新手，李光已经不是新手了，不然还有谁可以玩这款游戏？你就知道这款游戏多边缘了吧？哪会有什么人会想要玩这款游戏？你虽然你知道他而已哦，我跟你讲哦，李光是很早以前有想玩这一款，可是那时候因为他的手机太烂了，跑不动，在等 PC。那现在 PC 上了，他就去玩 PC 了。哎、欸，然后你下来摸这个一样回任务。阿鬼又不是女的，阿鬼不是我找的啊，阿鬼是李光找的啊。
而且我现在跟李光也没什么通话了。从我想一下哦，哎，李光好像最近很少开啊，就好像最后一次是跟他玩恐鬼阵，然后鬼转光遇，后面又改玩 RO 吧，就比较少跟他通话了。现在是这位啦，这位叫露诺的啦。你想一下，你应该是不知道他啦，他只在 YT 出没。你现在有六台的声音，请关到1%或0%。这位啦，这位只在 YT 存活的人。感谢这个爱心。0%就不算挂台了齁，没有挂台的意思，就是挂着人不在或人去忙才叫挂台。好，接完了。来，这里工资试炼，这个才是痛苦的根源，痛苦的开始。来了，但是有马同学他们在，应该是 OK 的啦。等一下，还在。他是 TV 吗？TV BT 吗？是。我，他坐下了吗？对啊。哎，有雪球哎！你可以去搜寻梦见露诺，相信他会是你新追的一个迷。相信他的台，然后他的频道会是你另外一个启蒙。又要再多开一个分页。不过他的时间跟你家老板死人时间会覆盖到啦，他都早上开台。哎，往上走。对啊。好。有订阅了。有风，有风。来考你，是请问是蓝色头发还是绿色头发的？有风啊！有风啊！救命啊！等一下，这个风有点乱呢。啊，不要！好快乐哦，有点要删游戏了，好快乐哦。喂！哎，我啊！我被追逐。哎呦，这怎么可以？不行，这样有愧对于我 UC 天才的名号。等一下。对，是他。哎，我到了。有了。啊，火盆是存档点。啊，到了。啊，我被追走。啊，要被追走了。啊，我还以为在这上面他也还会吹、欸，想说这样也太硬核了吧。哎，利恩，还是要跟雪莉？雪莉，我跟你有吗？没有哎、欸，想跟你会有哎、欸。哎、欸，可是雪莉你要断哦。我 switch 不好点哦。麻痹呀！哇，好远！两个人飞走了。对啊，这个可以用背飞啊，然后喷上来。等一下、喔。好。我们还在尝试。那我可以继续往前走玩吗？可以啊，继续玩啊。可以。哎、欸、啊！喂，啊！太滑！喂，
啊啊啊啊 ！OK OK OK。这个有一点快。哎，到了。妈，没有，对不起，我说谎。我乖，我乖，我乖，我乖。哎，乖，我乖，我乖，我乖。哦，哎，我就只有跑这个，想要用手机跑，好烦哦。然后嘞，我，哦，对。Hello。喂，哎呦，哎呦呦呦，会乱飞，会乱飞。哎。决定你要背对，背对那个终点。这也太高了吧！你要背对着终点飞，这是要跳上去吗？有一点看不懂这里要往哪里走、欸。这个吗？哦哦哦哦哦，会滑会滑会滑。啊，我是不是断了，白痴，抱歉。嗯？不是，雪莉，你不用太早按，你上去之后，你可以微调位置。哎、欸，我这样最大了吗？还没啊。欸它有一个可以坐下的，有可以坐下的。对啊，这里有个可以坐下哎。啊？我给你看，我给你看。不要，我看得到你啊。那边是哪？还很上面呢。你自己看，这里可以坐下哎。还没到啦。哦，那我要继续前进吗？对。好，还没。那这个坐下是要坐吗？好好，雪莉，那你先到我背上来，我调好位置，你再按。这个要坐吗？叫他坐哦，祭坛坐。不是雪莉，你没有，你是不是不常背背啊？你是不是乖小孩啊？哦，有了有了。你先按，你先按，你先按。他后来我要往哪里去啊？我跟你讲，开地图的地毯。我按杯杯，你按杯杯的时候，你不用先坐上了，你可以调位置。你调好位置再按头上那一颗。你背对着终点，背对着终点，要背对终点，然后再按杯杯那一颗键。喂啊，没跳到，拜拜。那个背对啊，你怎么一直面对、欸？背对。你要背对，因为他往后飞。你啊，差点滑下去。哎，是我表达不清楚。你背对，我看你一直面对，哎，啊，抱歉了，那我误会你。哇，被吹走啦啦啦啦啦！哎呦，那我误会你了，抱歉。哎，怎么会在这里？快到了、欸！啊！你在哪里啊？好好奇。嗯，我。对啊。这里啊。我吓你！你快到了、欸，妈。哎、欸。嗯，好像有点远哎、欸。给我飞一下。好哎、欸，你干嘛？我还没到嘿、欸，你干嘛啦？你干嘛啦？你要玩这边是不是？对啊，我在玩啊。Hello， 好，这边快到终点了。你有办法往前面飞的话，绕一圈就到终点。啊，你说前面这样，嗯，这里，往这边飞，往这边飞。这里啊？这里。啊、
好 ，OK， 好，我先看一下，好，哎，哎 ，OK， 这个怎么跳啊？啊，怎么又跳了？好像不对，好像不对。怎么可以跳没有？不对，好像你那边呢。嗯？什么意思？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他吹着往……啊，不对不对不对，刚刚位置才是对的啊！白痴，你这边地图开了吗？开了，我地图都开了。哦，完了，忘了怎么飞，忘了怎么跑。先下去，没有要过去，对对，刚刚那边是对的啊，我又白痴走回来，这里啊，上不去，瞬移，瞬，快放手，哼哼，这里啊，哦，这样。哦、oh! 哎！踩踩踩踩，啊，踩到了！哎，哎呀，我被你拖着下去，我还问你断走。啊，放前拖，前拖啊，前拖！哎呦，没踩到！这里真的很难玩呢。只要同行。哎、欸，为什么？啊？同行还失败？啊！我飞不到那个位置、欸，哎，为什么？这边其实有点靠晒啦。这边那时候我们一群人飞，啊、其实同时飞哦、喔，但是有些就是可以快到，有些慢到。啊！好啦，来吧。没得玩了吗？你要玩吗？你要玩，我们明天再带你跑这张地图的时候，可以让你玩。嗯，不用了，谢谢。我也想上游戏。好嘞，摸这个，摸了摸了。嗯，差点滑下去。哦，这里坐下。嗯，坐。哎，没有，下一个原则上啦，才是真正想上游戏的一个事业。你怎么每个前面都这样讲？没有，这个是难度三，再一个难度五的，直接跳阿四嘞。四不见。你怕黑吗？还行啊，啦。奇怪，我怎么还没灰啊？奇妙！我先跑了图，嗯，怎样？怎么了？你没有没事没事，怎么有人一直在凑我的感觉啊？我捏很素，对吧、啊？等一下就是我背他，然后。你背我啊！等一下，我还在还任务。然后我让他看一下你是怎么输的。你跑啊！因为我相信他是不会喜欢试炼这个东西。
就当时我们怎么一窝蜂一群人发疯在火之试炼玩躲猫猫啊，真的是不懂。然后火之试炼里面会有咬人的声。OK， 没了。在哪里？这里。最后了，最后了。来了。哎呀，撞很强。坐下。坐。我刚蜡烛好像灰了。你灰了？对啊，好像灰了。我还没灰耶。我应该没看到。等一下，露露来。来了。哎。干嘛？没有。坐上去。对。要点蜡烛吗？可以啊。有，我跟他有。点一个蜡烛。对啊，你看我的蜡烛是灰的。啊？我想说，正常来讲，应该刚刚跑完风之试炼，你就应该灰啊，我怎么还没灰？还是我要理？但你跟雪莉没有？呼呼啊、哦！呼啊！没关系，牵马同学的手吧，牵马的手。我要利恩也走啊，利恩牵手走啊。躺平。光海游戏。好亮。眼睛要瞎了。乞丐走了，乞丐。他这个很可爱。他喜欢被叫乞丐啊，他之前就是把自己打扮得破破烂烂。然后我还跟他伸手要拉那个要爱心。然后说。你跟乞丐要爱心对吗？我说，欸、好黑啊、喔，对不对？当时也太黑了吧。当时我真的很讨厌这一只，可是会跑了之后就还蛮喜欢跑这里。之前我们兔窝一群人在那边玩躲猫猫、欸，真的很黑耶、欸，什么都看不见。我都忘记跑哪边了、欸。哎、嗯欸，你怎么跑的路线跟我不太一样啊？哦，欸、对，这边好像是小妞他们常跑的、欸，哎。啊？怎么过来的？啊？嗯，游戏机制。啊，重跑了。哦，我要学一下，看一下，不然就只能说，哎、欸，马同学跑火试炼了，带一下。好黑，自杀。啊，完蛋了，是不是都会在这边？啊，我这边有印象哎，那个，那等一下、喔，你可能要在这边待一下。那个有个方法啦，就是用杯杯飞上去。然后，哎、欸，现在你太早点了，我贝贝飞上去，然后马上断手，可以马上到上面。然后，利恩跟马童，利恩雪莉，你们贝贝看，要马上断手哦。这边有办法啦，这边还有救，只是要贝贝马上上去。但叫你赶快啦，我 Switch 不好点啦。来爬、啊，乞丐！还是马同学你要跟我试试看？哦，不是我，跟雪莉，我 Switch 不好点。要我是不是？来！哎、欸，不要！来！没有就算了，快！对不起，我乞丐。
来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要贴近一点，要贴近一点，要贴近一点。然后利恩，你等一下马上断手哦，好不好？来，你按上去马上断哦。对对对对对对对，然后看一下，应该是往那边往后面走吧，应该是往后面走。有没有？这边有没有很眼熟了？你这边应该很眼熟了吧？往旁边跳，往旁边跳吧。不是呢，李恩，不是那个，好啦，你那个旁边崩溃，崩溃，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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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因为这边一失败真的很难走。我是有一次不小心用背背飞，然后找到回去的路。你要跟我背吗？要试试看，不是这条路，对对对对对，它另外一条路在另外一边。又死了。嗨，我们回来了。嗨，太久没跑了。对啊，来利恩，我们再来。而且我记得我这边是那个硬蹭蹭上去的。为什么？怎样？我是点到雪莉是不是？白痴哦！感谢阿旺揪团。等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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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点错了，飞飞了，白痴！哎呦，不要站那么近啊！可恶！啊，等一下。好，阿旺，等我一下。我好想用手机哦、喔欸，不好意思，请问隔壁路过太爽了。我们在喝茶。反正这里这么黑。还有什么姿势？我一下。哎、欸，旁边这条好像有路，有看到，隐隐约约有路。对不起，光瞎了，看不见。利恩，哎、欸，不是这边啊，这边就是我们的。哈哈哈哈，
我好想用手机哦。你那一组到火势链门口了，我们这边发生的技术问题，这边理论上都是出去直接冲了。怎么出去？就坐回家。等一下，马同学，马同学好像有。结果我们好像，你们走吧，怎么了？这动作也太可爱了吧！我们绕一圈呢、欸，马同学，你怎么想？绝望了。我记得是这边，你要不要跟我试一试，贝贝？哇，林安安 ，Hello Hello。对啊，这边啊，哎。欸，我们到下一关了，你们可以传送了。啊，还有两个阶段，有点远。明明吃下很顺的，对吧？看一下，点不到。欸，哇，同时欸，太扯了吧？那这边我们是用跳的跳上去。他这边一样，手机其实不好点，我 Switch 真的点到烂了。欸，上去了哦。好了，我平常不是这样的，我相信他。你不用解释了，不用解释了。啊，欸，雪莉走，雪莉走，直接过去了。左右边，走。然后，因为我们是金人没捡过嘛，而且是第一次解任务，就坐直飞过去。欸，我现在才灰耶，果然是你今天有偷跑任务啦。啊啊！你今天一定有跑任务以外的地方。没有吧？没有吧？哦，我怎么死？白痴哦！没有吧？我不知道，啊，坐下。我坐了，我坐了。我怎么没看到你坐？有啊，在坐了。无情跳过。好，按一下。啊！结果比我预想的还要。多一倍的时间，我想说试练跑一跑，应该再加先组接一接，应该是20分钟。看来这东西可能要私下开台阶，有鬼有毒。谁坐吗？坐啊！啊，你不是有说你坐下了？我在哪里？坐前面，我在你前面。啊，你说金人吗？金人那边吗？哦，你要做出去，你要做出去才能还任务啊，姐姐。哦，我现在坐下吗？好。
啊，不是啊，你根本就没坐啊，坐下，坐下，可以坐，好。刚刚说你没坐，刚刚就说没看到你坐啊。我刚刚坐另外一个哦，坐哪一个？哪边有坐？哦，白痴哦。我以为你在讲那个。哦，好耶。走吧。好亮。哎，终于啊！等一下是要去回洞口，洞口接任务吧？哎，是哪动作在哪边啊？这边带我，我想去看一下。OK， 坐下吗？出去？不是啊，我你要回任务啊。好耶，出来了，出来了。可以动了，可以。哎呦！下去哦。下不去啊。说我啦。好耶。让你都换了吗？还在动画哦，好，手断不了哎、欸，哎、欸、，Switch 好麻烦，哎、欸，等一下，那三个季节先祖，麻烦一下，哇，我错到利恩哎、欸，他怎么出不到路？啊，不会是你在看动画分不了手吧？黏住了，黏住了。啊，抱歉啊，我刚刚那个涂了一点三秒胶在手上。好耶，换艾希。嗨，欧弟。好耶，艾希。几个爱心啊？22。抱抱。对吧？这样就可以了吗？嗯。就这个季节结束了，所以以后都可以跑试炼，就为了拿那个大蜡。好。对，走。也先组了。要叫瓦伦吗？看他。反正是外面解那个仙子而已。啊，
哦，有喝哦，看来应该是有三罐哦。穿墙啊？什么？你第一次看到？是常穿？我是常穿给你看。没有没有没有，刚刚那个画面被带到猎人那里，我想说怎么回事？哦，是这只哦，我以为这只是夜行记的哎，原来是它啊，黄鼠狼哦，九六。这是站姿吗？对，很妖艳哦。哎呦，我看到明明安安，哎，黎明安安，明黎，对不起。哎，豆子哦。看一下任务。好，我也看现在这个坐下车的两只脚放旁边了。不是。那种人鱼坐姿，不是吗？不是。居然，我来看看，我来看看。嗯，还不能动。哎，来赌一个好了。要赌？你坐下啊。来赌。露诺，你坐啊。他是这什么坐姿？没有，他是把。你看人鱼坐。这不是，这也不算，这是二哪一个坐啊？这个姿势啊。好, 好，我坐给你看，我坐看，我坐看看。我没有披风。第一个坐是这个。对。第二个坐是这个。你看人鱼啊。这是人鱼吗？这叫人鱼坐啊。哦，好吧。知道啊，我以为是这个嘞。没有，人鱼就是把脚放旁边哦。你看过没人？啊？被先祖绑架啦！啊，你很妖艳、啊。因为你说你没看过，所以他让你看一遍啊。不要乱说话。我怎么？无缘无故会放这个姿势，我根本不会用这个姿势啊！看完了，大笑。你看。好像不用了。哇、啊！被云盖住了，什么都看不见了。哎、欸，我看到你的画面，夸张哦，怎么好像有点多根？跟你一样哦，跟你一样多根哦。我会忍不住手痒，就先按了，就看起来就会比较少。我之前有囤到一次拿200多根啊，然后一副、哦、那画面那一。听说这样子拿会被判为歪挂了。
很危险啊。不可能啊，那么多可能。嗯，这个呢？下面呢？对啊。动画。你笑出什么？弓箭大子。给我回忆，没事。我根本不知道这么、啊、不要点燃吧，白痴哦！我是真的对他没印象。有了有了有了，门开了是不是？门开了是不是？边的门，这里这里。啊？嗯？啊，这个电梯上去会下来吗？肉？我觉得我好坏，我会删好友，我会删游戏哦。说删好友没事是不是？嗯，我也是这么想。反正都去别人台赠送订阅了，请了请了。反正现在都是在别人台看到你。我还真的不知道这个正常节怎么走。哎，恭喜你可以跳舞了。哎，这是跳舞吗？对啊。好耶。看一下，看一下。叮叮叮！完了。具体如何？我具体如何？具体怎么结束？这干净。你要跳舞嘞？零零零零，零零零，开始跳舞。玩得快啦！我没有想回味。哎，刚才这Switch它会判定很白痴哦。刚明明点到了，瞬间跑掉了。哎，还差一个，还差一个，还差一个。嗨，番茄。就可以去面对木土了啊！木土就只有第一个先祖他解了啊，什么都还没解。对，第一个是顺便吧。对啊，因为今天任务要。还是去解夜行记啊，他想要那个滚圈圈的。好吧，那我们夜行记要吗？好好好好，该。我也有玩，可以加吗？可以啊。那趁他们解这个，要怎么叫你？七七。
过我很佛系在玩，反正火现在都会回，前阵子有半年以上没回火，跟死人一样。可以叫你小葵，好啊，手机嘛，机嘛，好啊，不用。这我刚好有了哎、欸，阿露诺没有啊？啊啊！没有说你没有这个啊？这个是敬礼啊。哇，直接倒到里面哦。好友嘛，是吧？来，好了吗？哦，你要这个好友码是不是？可是我 Switch 哎、欸。你直接扫 QR code 吧。贴不了。对啊，好了，好，好了，走喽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过来，过来，你不要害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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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想骗我？没有了。很激动，很激动。已经被骗了两次了，不可能第三次了。有啦，还是有可能的。嗯。你家好了吗？可是还在、欸，还是要回星盘看，忘记了。快去放一下东西。好。好友会跳提示，所以不用来这边确认。我怎么记得有好像有什么要在这边确认？来、欸，等一下啊、喔，他放东西，他放东西，他放东西，等一下、喔。那我回去看一下，你把它。李光光，不过什么？我先回去看一下。好，我回来了。你先跟他坐过去，坐那个圆盘过去，坐下去，那边是新的地图。好，这里。这边就是《夜行记》啊，很棒的一张。哇，太漂亮了吧！来，跟各位介绍，这位雨林就是我的司机，第二任司机。第二任司机。对，我的第一任司机他已经没玩，确定不会玩。这位是我的第一任司机，可爱吧，麻花。啊啊啊啊！突然想到，啊、怎么了？没有，欧弟在啊。快点这个。他们任务进度
不一样，没办法在一起啊？什么意思？欸、可是我刚刚旁边有，哎、欸，不是可以解先祖吗？不是要解？哦，就被广告了，还不订阅？订阅别人台，不订阅我的台，还在别人台自我订阅？他、啊、这个人有啊？你们那个，你们先问。不见了。等等看吧。好。哎、欸，雪莉 JT， 欧弟，加入这名玩家。面具。对。啊，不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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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啊，不用解那个。不对。啊，你们在哪里？啊。你们两个回家传我们。他是不知道我在开台啊？干嘛、啊？拍照做纪念哦！来来来，我们去解先祖，走。就这个啊，我这个披风啊，玩熊披风。好，你那来。他真的不知道，啊，他就没在看啊。可以告白吗？不行。好咯，不像以前这边，因为刚赛那个季节刚开始，这边人超级多。最难找的不是、啊、最难找就是 NPC 了，那时候根本找不到，开台那边找，就是啊，你看玩熊尾巴，有没有看到？好可爱哦！它就是翻滚的动作啊！米奈，米奈过来，米奈快来！我不小心点了，好了，他摸到了，哦，看这样就可以有事没事的再滚了，翻滚，对啊，哇，好可爱。啊，下不去！可以上，还有啊，这个那个动作很像啊，月亮女神，好痛！是假的？哎、欸，不是的，我说很像。哦，我以为你月亮女神来了。没有没有，你要告白什么？不行哦，我那个时候季节有买票，结果都没跑，浪费钱，哎，很可惜耶。你看这个姿势，这个尾巴，伊凡，这个衣服，这个尾巴，好可爱哦，可以翻滚了啊！我要甩手吧啊！哈哈。怎么又有人点到？抱歉，你的告白我好没看到，我只看到喜欢繁星没了。谢谢你喜欢我，谢谢谢谢。你手把我送的、欸，冷静一点。我是用 Pro， 我是用 Pro 手把啦，那个王国之类手把我还没有用，不是还没有用，我放在旁边。翻滚在这里，可以吗？可以啊！
好慢。不过一二级很慢啊，三四级才比较快。好慢。好啦，先去解啦，我先去解。我点不到你啊。好啦。我点不到你，点到。哎，等我点到。哈哈，他那个很慢哎、欸。那你摔吧，摔头啊。哎、欸，不是这个吧？这是正常的啦。想骗？我上次被他骗过了。哎、欸，布布一二早安。这是晚熊嘛？哎、欸，不对哦，不对哦，不对哦。啊、这个，烧他，烧他，烧他。等，什么都看不见。啊，你这个没看到，要你烧完才看得到，刚好几个都这样。哦，是哦。对啊，你烧了就看得到，要等一下。有人是不是烧错了？等一下，有人烧错了哦。有人是不是烧到黄鼠狼了？我们去看一下。好。哦，你们在干嘛？这地图很大哎、欸。这个就是那个啊，刚刚的城那个啊，城岛啊，只是晚上的城岛啊。啊，我们去外面等他们好了。好。帅哥，你有看到好像是贝塔东东的九色鹿还是有啊？你不是你分享的吗？你说如果是这样的话，真的很酷哎，还是什么的吗？还有，不要叫帅哥，丑死了。看一下，刚刚告白什么？啊、可以告白吗？也真的没有哎，哎、欸，小葵没有你的告白。帅哥，你先出门了。好，古雷，拜拜。好，点吧。你点啊？有吗？有出现吗？有。怎么踢球？对，这个是踢球的。好。他这个也是有个故事的、啊，等一下会有个更悲伤的人。他告白失败。告白失败。对，就是。喜欢的人准备送花给他的时候，跟别人走，哇，哎，很心碎耶。对啊，在玩球。然后这些故事里面好像都会有一个女主角，同一个女主角。不能烧哦，可以可以。那个什么九色的什么的是拆包、哦，不知道哎、欸，我是看那个一凡分享，就是鹿头，但是是九个颜色，很像那个谁，泽尔尼亚斯。反正就是小鹿的头，没有那个鹿头面具的那么帅啊！希望不是人家用画出来的，脏心。因为贝塔季节还没结束，对吧、啊？保持安全距离。为了手把的着想，保持安全距离。好。走喽。走喽。开开，我刚刚是说从以前就很喜欢繁星，我去年跟七哥有玩，有遇到你，但你那时候好像看起来很高冷，怕怕不
我很高冷吗？我就说吧。没有，你知道这位小姐，她说当时跟他们联动的时候，我安静到以为我很难相处，很难接近，很可怕、欸。对，她说我很可怕。我跟她讲说，可怕不是猛兽派对这么嗨的游戏，一大堆声音，我就是不需要我，而且。我觉得你们玩得很开心就好了，根本不需要我的声音啊。好像是他吧？哎呀呀呀呀！等一下，等人，等你点啊！我一样。那我等他们，我等他们，等他们。对，就是这个，他是很悲伤的走路，他是走路动作。啊、你看前面，有没有那两个人在玩得很开心？然后这个在旁边坐着。他在观察花，哦、摘花就是他摘花给那个女的，嗯，看，然后找他去玩什么之类的，嗯嗯，有没有那个男生邀他去玩？啊、我记得有拔玫瑰的故事啊，对对对，他看到玫瑰了，嗯，对不对？然后啊，三个人玩得很开心。嗯。然后又是玫瑰。嗯。还拔玫瑰。所以大家在讲类似的消息。有没有看到两个人就还是玩得很开心？超爆笑的啊！就有人说我是那种啊，一鸣惊人啊！你看走了啊？有没有玫瑰花在手上？就这样走了，哭了。嗯？那先走。太难过了吧！我来看啊，来跟大家一起来看这个故事啊。声音真的很好听。好、哦、啊，你说什么？好难过，安妮。哎，好像我，怎么我比较慢热？不可能。怎么是梦见露诺？啊？谁提讲的啊？哎，嗨，嗨，算。大家还是小黑，我也看不到了。哎、欸，还剩一个是在海边啊。哎。哎，好。啊你，不知道怎么开台，看台。啊你玩完了、哦，不是在帮人家弄东西？应该有，不然怎么知道是我？不知道，没有他。刚剩下王贝贝啊，就王贝贝啊。哎、欸，不是这里，海边，海边在哪边？王贝贝很强哎、欸，王贝贝，这里，猛哎、欸，猛哎、欸，哎，番茄，番茄，我们要学小迪哦，我们现在要学他讲话，我想一下、哦、啊，啊，感谢番茄的揪团啊，哎、欸，怎么讲？我们猛兽派对最强的菜狗番茄。他还在那边嘴说什么、oh. 啊？番茄、繁星这两个人啊，不上班都在玩猛兽派对哦。没有没有，我没有这样说，没有这样说。真的？在哪里呀、啊？我怎么记得是海边？你需要吗？需要就把那段剪给他听，给他一个证据。我记得是在洞窟里吧。臭小迪，因为那天就是在找他有臭我们的片段啊。
啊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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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没有抽你，我绝对没有抽你们哦，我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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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我怎么会是那种人呢？啊啊，感谢修团啊！在哪里呀、啊？怎么突然找不到？哦，我也是意外才听到他有抽乱抽，我以为他只抽我。找到了，来了来了来了。哦，而且麦块很会盖，没有，现在就很懒得盖东西了、喔。现在麦块，变得比较喜欢盖一些设施，可是设施每次盖就觉得有点腻。不过每次盖速度都有变快了，好夸张哦！刚那个铁人塔自己都可以随便盖，随便造出自己的风格来，来帮。阿靖、优奈他们改造铁人塔，来了来了！哎，这是你们点的了吗？这个发型我很喜欢，狼尾头。等一下啊，我是要按这个吗？很猛哎、欸，猛哎、欸，猛哎、欸！强哎、欸！厉害欸！怎么就只有我零分？你学超像的，你要听什么？布布，你要听哪一句？嗯哦，还可以指定哦。啊，感谢布布的抖内。感谢感谢，可这声音不能一直讲啊，一直讲讲到后面会觉得自己都不像了。有一次连续讲了三分钟，发现我在学什么，我自己都听不出来了。还在哪里？在找雕像。海边，海边。好了，夜行记结束了，我们可以前往木土了。终于吗？现在是讲终于吗？你很想面对吗？没有，没有。哇哇！他这是什么动作？嗯，吊单杠。啊、哦，刚刚你敌人在说。快背背啦！你还掉还掉，啾啾啾啾啾啾！好哎、欸、好哎、欸！哎、欸，山洞那个云野的山洞是不是还是卡 bug 啊？因为那天我带他去解，他说没看到，然后我烧他也没看到。哎，云野除了圣岛，他就差那个了。对哦，好吧。露诺要加你一家吗？你把邀请码贴 DC， 我等下丢给他。还是你有是什么？就是他的大小号，看你要不要加。哦、可以啊。还是你自己私讯他，你应该有他好友吧？我加了。我应该有按吧？我应该 有回追吧。我应该有按 DC 好友申请吧？我也不知道。没有吗？哇！猛欸！我现在按，等一下。哇，番茄猛欸！有吧？没有，没有欸，真的没按到。我想说，怎么少一个？哦，好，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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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紫心结啊！紫心结啊！哎？哎？怎样？哎？打的。咋的？咋的呀？怎么咋的 ？AD 好像要加你好友哎、欸。我加了，我加了。啊、好问一下嘛，问一下嘛。我加了这里。要去站点吗？站、哦、什么点？你是说木土的点吗？木土要站什么点？欸、谢谢局长。感谢。要干嘛？
我底下给我什么？哎、欸，没看到哎、欸。No。哦，魔法商船没有啦，没有解，没有没有那个那个明天或后天吧。魔法商船先不用，那个等晚点，我们先把他的先把他的常驻先祖那些解一解，他还没解啦，上次是别人带的，所以他先祖都没有解到。不用解这个啦，浪费钱啊，这个不用解啦。你耐哦，复刻要到了，省一点。复刻要到了，省一点。明天是白金，白金披风省，你给我省。女人，收下，我姐，你收下，你收下，收下，收下，收下。我要生气了，我要三哦，一二三，收下啦！蜡烛比你多，你在那边，不用啦哦，不要你给我收，我要删好友了哦，我的手要靠近，我要删好友了哦，收下，你真的不信哦，真的啦，这个不听话，拿啦，我不要了。走开了，开了，不听话，不听话的小孩。欧弟，你劝劝他啦，快点啦，我要跑木土了啦，木土还没跑，走了。欸，屁呀，帅哥，我也想要爱心，我有给你吧？我给吗？今天的还没，对不对？好，走。我最近这个礼拜一天消耗爱心数量是八颗。你是谁？看起来很像番茄。好坚持，对吧？欸，我要跑了哦，我不理你们了，我要去解任务了哦。好，出发咯。突然没时间。反正等一下，木诺早吃土咯。土好好吃哦，我不起来了。那我先去解任务。啊！被吹走了。冲马桶喽，露诺。你才冲马桶啊！哎，没吃到。哎，好吃吗？陆主播，好吃好吃，我不起床了，不起床了。看一下，解完了，下午解完，没事啊，我还是要解这个啊。啊，看一下哦，黄翼龙，倒地的，雪六变小只了。哎，倒地的还没解。哎，还有人嘞？啊，在这里啊。那刚我怎么不上来？你没按啊？我有按啊。你说你不想上来啊？我哪有？哪有？哪有？飞呀！这个没有对不对？你解释前面那个嘛，桥上的那个。欸，对，对，这可是那个有点像爆头的那个。对对对，爆头的那个，就那个洞里面嘛，那个建筑物里面。对。好，没事。
那这个是这个其实是里面最快的啦，他两个而已。Oh. 但是他有点小小不顺路，所以就没有人会来接他。倒下了，倒下了。好了，不起来了，不起来了。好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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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啊。来，走喽，找明龙玩喽，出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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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你那个里面有送上天对不对？哎呦，你有才能结论。没事，不要理我。没有，一定有送上天，你才能有动作。没有那个，没有在那个祭坛做一下。对对对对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所以我现在在做这件事情。蜡烛有呢啊，你任务啦。Yeah? 没有，他应该拿到一根呢。没有说隔壁的，隔壁棚米奈组，米奈组。是站姿？嗯，我现在的站姿。哦。我现在常用这个站姿啊。凶呢？猛耶！猛耶！强耶！脚技辣，对啊，橘色的辣，我以为他是说这个。过分了、哦，过分了！哎、欸，有人不相信我，有人不相信我断手了。雪莉，雪莉是不是不相信我？我直接有人跳伞了，有人绕干了，有人跑了，有人不相信教主。抱歉，爱呢？没爱呢？没了没了，刚刚的跳伞动作让我心都凉了，手盖你的手。哎、欸，问一下哦，啊，怎么卡这个翼龙啊？是先过图之后回来这边发呆两分钟，对不对？先去沉船图发呆，哎、欸，回来然后发呆两分钟，一两分钟，对不对？哦，对哦，是哦。那我们要卡吗？还是不用卡了？各位都是资深玩家了，应该不用卡吧？还是要卡一下？就是我们可以把这个龙弄不见了。嗯？嗯？按不到。嗯，我根本没按啊！等一下。嗯。等一下，我点不到你。管他的、哦嗯，那走了，出发。啊？啊？什么？有个仙主在下面啊！有个仙主在下面。哦哦啊，你们在上面等就好了，在上面等也可以。哦哦那就乖乖在上面等、欸。在哪里啊？我突然忘记了，洞里面吗？有点黑。这站姿好丑啊！什么？啊！我用这个用很久，你注意一点哦。哎、欸，你们不用露脸，谁？不是我啊。这个是什么？还是米奈想玩也可以啦，要讲耶。
们在楼上抱抱呢。不用。先煮吧。有没有可能明天要回忆这个先祖？你知道每次只要回忆这种要拉光的木土先祖，大家都说哦不。有没有可能明天是不舍家长？不对啊，今天就是这个任务啊！啊，我怎么今天就在木土啊？啊，怎么讲这个？啊，不是啊，明天会不会就是那个跳楼先祖？看到谁啊？哦，你卡成功了、哦。上礼拜才来，上礼拜是跳楼，哎、欸，对耶，那上还有什么先祖？你可以过去解迷龙吗？来啊！哎呀呀呀呀！你在烤哦。怎么有人在偷解东西呀、啊？好扯，好扯！怎么有人在偷解友情树啊？不是我，真的不是你吗？不是我，你自己看。我看什么？我是清白的。怎么有人刚刚看到解锁的画面？哎、欸，什么？像什么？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我看到解到杯杯了，好扯哎、欸！好扯，太多了！哎、欸，要复刻了，省一点啦，讲真的啦，不要到时候披风换不到再哭哎、欸！不要那边不听老人言啊，快乐好几年，哇！你看利恩爆炸了。哇，对不对？哎，我那就是烟火。哇，你都没在换的，那你这样都没有漂亮的衣服哎。这是敬礼啊。对啊，那你这样都没漂亮衣服可以穿哎，很亏哎。哎呀，你这样怎么勾引哥哥跟姐姐，或吸引萌新？利恩，你从哪小啦？你在干嘛、啊？你压力很大是不是？哎、欸，他番茄说传给你了。哦，好，等一下。那是小账吗？我看看。啊，一共有四个账号。哇，真的哎。好。好，一个一个来加。理论上他应该是有六个账号，一个是我在玩，一个是隔壁主播在玩。对不对？你想反驳吗？你想反驳吗，男人？一凡晚安。我可以介绍一个不用花蜡烛可以拿漂亮衣服的方法。来，请说啊，买号吗？这个我懂，这个、我懂，这个、我懂，这个、我熟了，但是我没买过。哦，买周边吗？不是买号、哦。这个番茄老熟的，哎，你过来一点啊，点不到你，我会点到石头。不是你，不要靠我，
你冲啥小？不是跟你讲啦，走开啦，点不到人啦哦。教室，他要放魔法啊，结果空掉了。好了，我们这边两个先祖跑完了，那再来是不舍家长启动。我们好了，加完了啊！哦，加完了。番茄的啊，你们在这边烤螃蟹就好了，好不好？好。好，一加了，加了，好。烤螃蟹啊、喔，那我要下来是吗？要啊，要啊，要啊。下来，把这个又是拉光的啊。跟利恩烤螃蟹啊、喔。利恩，给我过来哦、喔。把乞丐给我过来哦！烤螃蟹，烤螃蟹，这里可以住。有，因为这张这个任务，他要绕那个半张地图。啊，这张地图有狮子龙。哇！你要玩吗？来啊！我不要。来啦，很好玩。我不要。你尊重虾，虾就会尊重你。哎、欸，螃蟹。螃蟹会撞人啊，还可以拿。不是，嗯。螃蟹锅洒了。哦，因为他有人去救螃蟹。好哎、欸欸，为什么光一直想回去啊？他是不是也怕了、啊？那个光一直想往回走哎、欸，这光有问题哎、欸，他回去了哎、欸。啊？怪怪的，怪怪的。他跟着谁走啊？等一下啦！哎、欸、哎、欸，好像是你们呢、欸啊？那你们要跟着走了，走吧，我们。好啊。好啊。走吧，我们还是得面对的，走吧。好好好。哦，我上次没这问题，因为我上次是一个人烧，你就知道我多可怜了。米奈，后退一点再跳，后退一点再跳。这个光真的怪怪的，好滑好滑好丝滑，怪怪的怪怪的。米奈，跳下来，跳下来。哎、欸，米奈，如果你被撞的瞬间，你就赶快切后台。你也是哦，你有没有听到？切后台是什么意思？啊，你 PC 的话是切那个点上面的快捷列，那个状态列。啊？你点啥？就是让你的画面冻结。哦，好像。我不知道。是没事没事，我你的话先让你安全一点。是不是？跟谁啊？到底是跟谁啊？你不听话哎、欸！哎、欸，等一下。我觉得是跟米奈、欸，这个光好像被米奈吸走哎、欸。以前根本没有，是我们现在就是要带露诺跑。
危险，好危险。刺激，好刺激！等下现在要去哪里了？哦，要过去，要出去，要出去。你会挡？乞丐你好棒！感谢镜子纠团。别啊别啊！我身上有人质啊，我身上有人质啊。一直听到声音啊，好烦！应该不是我们，应该不是我们吧？我还是先跑一下啦。因为上次就想说，不是我，不是我，就我被远方的火车撞到。我先过去，呵呵，我要打指令，不是我害怕，好吗？真的不是我害怕啦。啊，车上有高龄产妇，需要躲一下。高龄产妇。好了，我又复活了。哎，这光是跟着你耶，这光会自己走。哇！要回去了，太刺激了吧！利恩，有点可怕。我剪，我那时候剪螃蟹剪一剪，它有 bug， 在倒地的时候撞我，哎，乞丐，乞丐，你可不可以赢好一点？乞丐不要赢一半啊！有点可怕，有点可怕。那怎么螃蟹啊？呜呜呜呜呜呜！高铁从头上经过。你看《光遇》是什么游戏？我就讲了，它是一个社交但是会被霸凌的游戏。被什么霸凌？看到没有？恐怖的东西。所以我就觉得喜欢打打杀杀的人，应该就是很难接受光遇这种。
你们是在玩反击？他们在玩龙。等下还有几张，等下还要拉很多次。哎呀，不是我想乌鸦嘴啊，还好任务没有重来。等我讲出来了，完了。哎，终于，那个先祖就是黑金斗篷，就是我今天跟你讲的那个啊，白色变成黑色的斗篷。有，我看到。然后他有他啊，八字胡吉他都是他。来，我们下一个要哪一只？骑士贵。没一起盖很难赢，不是？我看你很努力了，但是我还是觉得很好笑。他竟然不能蹭吗？怎么蹭螃蟹？算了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其实，你先拉哦。聪明哎！米奈嘞？我去哪？哦，消失了。是我见死不救，是这时候其实人多手杂，相信我，你相信吗？哪次不信了，对吧？哪次信了吧？欸，米奈来了，那个欧弟，站远一点，让米奈传。真棒，我了。哎，我其实有点讨厌解这个原因，是因为有时候花会炸掉。哎，不要烧，花收起来，蜡烛收起来，因为这样会烧到、那个。怎么？因为会烧到啊！他们烧掉了。哦，还好，你就点那个，你点叶子，那个点翅膀。嗯。然后那个点再点是那个火。对，就这样收起来了。因为点这个的话，有时候花炸掉之后啊，这边就不好走。没事，我没怪你，我只是说这边很危险。没事。来，走。用飞的，没办法，当时我还是个不懂事的小萌新的时候。跑得很痛苦。
你几亿啊，李恩？几啊？十一吗？还是十？你十哦？这个是卖那个白钢琴，上次用番茄魔法，那个这边还有一些火一下。好了，这张地图还剩最后一个了。对，哦，遁地战之，得意好懒，我懂。哎，我懂，用永久翼献祭就好了，为什么要十二翼？我走。哎，不在这吗？这金的哪里？哦，就这个站姿，你要有这个站姿加矮面才能蹲。会。来，我们待会要继续面对更痛苦的拉光了。没啦，稍微痛苦啦，没有这张痛苦。等下只是螃蟹很烦。哎、欸、，PC 怎么遁地啊？你们等下打在那个 PC 里面，我看。我还没去看，那天有听那个谁月雪他们有说，应该有按键可以拉脚的，我记得好像是右键拉住。来，露诺过来，那边有恐怖的石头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你跟米奈有解杯杯了，对不对？那你可以杯米奈了，然后欧弟杯我了。好。嗯。哎、欸，不对，反了。我想到，等。啊！穿。你把它放下来，啊，我要怎么放？对。哎、欸。杯杯看到了，戳。怎么放？怎么放？你戳它。然后点到上面有个那个杯杯的图，会像断手的。嗯，没有。有啦，一定有。往上滚啊，就是一样杯杯的位置，然后把它戳掉就好了。嗯，没有。你要干嘛？不对，这里是不是？哎呀，好。应该叫他背你。嗯。然后。叫他背你，然后你背我，然后欧弟背他。好。还是我去下一张地图再玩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我呀，拜拜。输了。没事，应该都捡得回来。输了。是啦，我们下一张地图再来弄啦，我可以背一长串。我动弹不得，还好意思啊，对啊。露诺来，露诺过来。我动不了。卡到什么东西了吗？我不知道，我。葫芦法。不是，我可以转，但是只是不能走。坐下。我连表情按不出来。你翅膀点不到、哦。对。
你好。啊，这个嘞，可以吗？不行，不行。回家坐下。嗯，没办法，只能回家。重开吧，我们先过图啦，我们先过图，重来。你那样飞我们。好，咱们先过图啊，各位。他重开，他重开，我们先过图。哦，沉船图。被撞一下变白痴了怎么办？不会走路了，玩拉山游戏。转头山游戏，转头山游戏。哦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好了。真感动。埃及传送，传送。一下 ，OK， 哎、欸，阿正，你过来哦，你过来，你过来我这。他啊，欸、你叫米娜，米娜去那个背你。嗯，哎、欸，在哪里？拍欧弟悲伤。这个叫螃蟹叫，叫声的叫，不是什么教主的叫。你去让那个米奈，你对路诺米奈，你对路诺用杯杯，来乞丐来，现在。然后路诺你背我，你得到我吗？可以。好好笑。这个子就一起死了。感谢玲玲的揪团，利恩，嗯，坏，他怎么了？
感谢揪团开台辛苦啦。M I O B A R B A D O A。光月迷路游戏，对吧？迷路交友软件。他头上有背啊，他要背你是不是？我刚刚不知道他背谁，是他刚刚想背我。你们今天都快把最困难的线索解过一次了，还剩下晋格的那个啊，跳楼先祖啊。我就是想说，开台来跑这个，靠粉丝的力量，靠观众的力量。猛欸，好强啊！原来是预判这个东西吗？太猛了吧！然后他们刚刚就是利恩要背欧弟，然后才说利恩很坏。然后原来是预判的这个、喔，好扯哦、喔。已经想到这一步了，好了，困难的已经快过完了。盐霜安安，该睡了吧？盐霜，很晚了哎、欸。所以你知道为什么叫螃蟹叫了？我们在沿路喊螃蟹。叫木土剩什么？方舟跟深渊记，明天再讲。对，有空再讲。明天应该没空，应该是。对啊，有空再来。比较烦的是就是这个啦，就这几个木头。睡觉结束后，哪一个呢？另外一个敬礼的。啊！终于，抓到吗？你撑住，木土还差两个仙子。我知道你快死了。感谢利恩紧急逃走装置。对，我刚刚有看到他想背谁，但是我没有出现是我。好像他还能背谁？雪莉，我记得他没有。有的话，应该就是你了。我想说他背你干嘛？哇！对，所以如果凑齐八个人都有背背的话，我们可以这样。来，上来，这张地图还有一个，走吧，我们出发。
是谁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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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、欸，断了！你躲好，还是你要传我们？你找个安全地方，我飞你。嗯。哎，等那个花先大叫啦，尽量先大叫，把旁边的螃蟹先吼一吼。各位传露诺。听到恐怖的声音。哎、欸，他怎么显示我没送你爱心？我不是今天送过了吗？哎、欸，嗯，没有。等一下啦，等一下啦，现在没空喝水啦。靠药，你最好有办法在厕所喝水啦。哇，你在这边躲着哦，你很勇，你上来，你上来，你下面会扣能量。哎、欸，这。对，那个水有。有鬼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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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刚谁喷了？利恩，你奈到了吗？你奈来这边。哦，刚刚有碰啊。克洛伊安，小空安安，谁？蓝蓝，晚上好，咱要回东八区了。东八区，我东八区，猎人试验。好多人，对啊，东巴，没错。他，欸，他的称号叫什么来着？惊人杀手东巴。啊，对对对。来了，梦见露诺，梦见露诺，进来进来。给毒药那个吗？不是，是给泻药的那个。泻药饮料的那位，好了，我们要去木土的最后一站了。感谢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谢谢各位的努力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我们的成员少了 JT 啊，有点可惜，没人到最后。我们的莱瓦伦大大最后。你去开门，你洗嘞，你洗嘞烤。哎，给你，我会显示没有给你，我先给你了吗？还多赚一次。等待。走，出发。发。走吧，走吧。Go go！ 不是我带啊，不是我带呢。
机长，有人逃机了，机长。你家米奈，你家米奈醉了，你家米奈醉了，机长，你家米奈跳机了。有人跳机。机长，你的乘客跳了。哎、啊，可以瞬移。他没翅膀了。给我。哎、欸，奥蒂嘞，过去了、喔。哦，你重开哦，好。有人跟上吗？有没有跟上？走了，走了。你炸掉了！哇，你炸掉还可以飞那么顺，猛哎、欸！强呢、欸。来手牵着手，来手牵着手，我们横排飞过去给他们看。会要下来吗？不用啊。哦。就让你用手机横排飞很麻烦，就是那个他那个画面会用手机，因为你要飞的时候，你很常戳到朋友，那就不小心改他名字啊，或把他取消关注啊，什么之类的。一直点到。来，中央为准。对喽，签好，签好，签好。怎么有一个特立独行的？乞丐，你要签谁？哦，我弟，你签我就出发。手机，你手机，那你签不到吗？我看到前面有零球。嗯？哦，签不到的样子哎。好了好了，发喽，懂了吗？看吧，哇、哦，好帅呀、哦！哇、哦，好好玩，好好玩！有人偷放魔法。然后这时候就可以使坏了。好可爱啊！好亮，好亮。关了，对啊，好了，等一下回去现就好了。哎，辛苦各位了，辛苦各位了。来，萌新们烧一下萌新们。
欸，第下一个，下一个那个啥，第四个季节任务是什么？是要魔法季吗？还是什么季毕业，对不对？要解完。哎，还要带他解。这个是看来看去的那个，东看看西看看。嗯，要，真的点不到。你先签他，你先签他。好，先。对他点那个签手。不是签他哦，是发起牵手邀请，点他好友数，然后对，嗯，那有签到吗？好，来 ，OK， 好看呢、欸。之前彩虹季就是会有人这样一排过去都是彩虹。我、哦、米奈有没有？米奈来摸一下。打到头了，抱歉。怎么有点好笑？好了，感谢今天三小时的奇妙搭乘。感谢大佬们，带萌新们，带我啊，啊还有马同学啦，难怪想说还少一个，感谢马同学，都要跑失恋再叫你，再带上你。好了，你们两个萌新坐吧，请坐，不要坐下哦。魔法好像不能喘，可以吧？那个啥，嗯，是谁？哦，这个是谁？我长得不像人。他说我有啊，我搬回去玩。欸，你人呢？你该不会看完了吧？啊，还没。哦，那你等一下看完回家吧。嗯。欸，我们回家吧，我们大人们回家。矮大人们，我们回家的矮大人们。哎，感谢贝贝揪团。等一下，怎么今天都揪来我这边？
绿头安安，初见安安。哎，我那个嘞啊，我来烤就烤了，烤棉花糖啊啊，花糖。我拿。盲风安安，初见安安，小紫安，初见安安，都不错。我们在玉京烤烤烤。好棉花糖，看要不要来吃？哎，为什么这个火不能烤吗？可以吧？哦，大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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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是，我要怎么吃？等下我点不到。要许。要传过去吗？传过来啊，可以拿，可以。可以获得啊，免费的棉花糖哦！啊啊丽啊丽啊，对了，你去隔壁这边有棉花糖呢，你这里看不到、哦，呀，那我摆一下，看不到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哦，棉花糖摆不出来，我重放。那我先按着。来，这里，我要睡了，晚安。这边有棉花糖呢。好，等一下我回个火。把棉花糖嘟你，我。嗯？要出钱。这怎么按？这里。然后靠近火源可以烤它，会烤焦吗？会，刚刚焦了啊。而且要按什么啊？我按阿力啊，吃。好像可以了，我按怎么吃？你看你右下角有没有提示要按？被挡住了，我刚好右下角有图案。哦，好吃啊！修！你的烧焦了是不是？还是你吃掉？没有，吃掉了。那再一次刚刚那颗剑啊，就好了。啊，真的？对。然后我们都，我们就是这样子，魔棒，去去武器走。啊。然后你在它快消失的时候，可以再就按 X， 你可以吃火，是它快缩到最小的时候，是它看我，嗯，看还没看到，被挡住，超大啊，中枪了，还没，哎，什么？黑的。外面好，
个好玩耶，这是夏日卖的，看哦，嗯，啊，好好好，会了会，按什么？要最小的时候开始，来不及，嗯，准备快最小的时候按。哎，这次是那个哎，啊，不然就是按那个吃的键啊，掉那个键，嗯，好。直接提来，按不到，按不到，按不到。啊，要休息了啦，快一点。原本预计是12点啊。抱歉了，抱歉了，还玩那么久。有什么好玩？嗯，弄不了。哎，对，该睡了，该睡了啊！这个，这个，这个，这个。领域展开。领域展开，啊，你看它，这就是一个类似星象仪的空间。你那晚安，我要关了，我要关了。而且这个人的喉咙应该快爆了，快炸了。忘记吃药，去吃啊！忘记了，等睡前再吃。哈哈哈！哇哇哇！我不是要睡了。对啊，等一下再吃啊。什么什么胸啊？哈？两颗蛋蛋，谁呀？小美吗？好，嗯，啊，来，说晚安咯，晚安线，晚安，好呀，晚安线，线，哎，醉醉晚安，神母晚安，欧弟晚安，利恩晚安。我边看要丢给谁边玩。芋头晚安，那以后多来看啊，感谢感谢，感谢啦，感谢啦。啊，你开始可以滚了。可以自己滚。哎，我关麦，忘记他听不到。哈哈，忘记他听不到。哈哈哈。啊，我们揪回去吧，因为有一天早上这位他有揪过来，那我们回揪回追回去。啊，怎么后面是恰吉？怎么那么恐怖？玩 DBD 的。对，因为上次有揪过来。
追回去。好啦，各位晚安喽，晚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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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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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别我踩哦，他接倒了，好吧。